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，佩德罗咳嗽了。今天是上学的日子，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上音乐课。玻璃小姐有个娃娃。对不起，羚羊夫人。哦，糟糕，佩德罗咳嗽了。你们不要担心，我马上打个电话给棕熊医生。你好，我是棕熊医生。你好，医生，我是羚羊夫人。有个孩子生病了。你不要慌张，我现在就过来看看。你们是哪个人生病了？我一直在咳嗽。我知道了，是没痰的那种咳嗽，还是有痰的那种？我不知道，但是它是这样的。你什么时候开始咳嗽的？就是羚羊夫人开始唱歌的时候。你的咳嗽并不严重，但是佩德罗的咳嗽可能会传染给别人。传染是什么意思呀？当一个人在咳嗽的时候，有时候其他人也会跟着一起咳的。那么我需要吃药吗？只要吃一勺这药就行了。不过这味道可能不太美味哦。这味道就像一只在里面灌满了果酱的旧鞋。太感谢你了，棕熊医生。再见。再见。和我想的一样，佩德罗的咳嗽确实会传染。小狗丹尼和小羊苏西被佩德罗传染了。张开嘴巴。这个药的味道就好像是地毯味的酸奶一样。这个药的味道就像是花朵。做得好，孩子们，吃药的时候就该这么勇敢。那么你会生病吗，棕熊医生？不会，佩奇，我从来不生病，我每天都会吃一个苹果。再见。再见。放学的时间到了，家长们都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妈妈，爸爸，我今天咳嗽了。棕熊医生刚才已经来给我们看过病了，他还给我们吃了一种很难吃的药。羚羊夫人，你现在可以唱歌了吗？当然可以了。玻璃小姐有个娃娃，她去。哦，糟糕，所有的大人都被佩德罗传染了。你好，我是棕熊医生。我是小猪佩奇，所有的大人都生病了。别太担心，佩奇，我马上就来。你们大家好啊，都被佩德罗的咳嗽传染了。没事的，都排好队，然后张开嘴巴。这个味道就像是淡奶糊和旧袜子。谢谢你来为我们看病，棕熊医生。当你生病的时候，谁来照顾你呢？没有人来照顾我，我从不生病。哦，糟糕，就连棕熊医生也被佩德罗传染了。不要太担心。再见。再见。棕熊医生太可怜了，他生病了，但是却没有人去照顾他。谁来找我了？你好，我们过来照顾你啦。这里有些水果，还有一个靠枕呢。你还要把这药吃了。哦，味道就像是果酱酸奶味道的淡奶糊袜子。我们还要为你唱首歌，这样能让你感觉好一些。Let's